朝文通消息，8月8日，海信冰箱雨辰助学2023读书看海观世界公益夏令营正式开营。来自甘肃、四川、贵州、湖南、云南的27名师生参加了此次夏令营活动，这也是海信冰箱雨辰公益助学重要的年度活动。读书看海观世界开营现场还启动了海信好少年圆梦计划。一直以来，海信冰箱雨辰助学项目不但自己直接对贫困学校进行物资的援助和知识的传播，而且还为爱心企业、公益人士和学校搭建起沟通帮扶的桥梁。海信好少年圆梦计划就是要发挥海信冰箱雨辰助学帮扶桥梁的作用，让更多爱心人士、爱心企业资助贫困学生完成学业。